美的空调啥样子的？中央空调，你说哪个品牌比较好？你看这个美的空调，我感觉的用的还比较多。我的这个粉丝家里面也是用的这个美的空调，美的空调听说还是相当可以。我不晓得有哪些个人用过美的空调的，用过美的空调，你们说一下这个到底啥样子的？因为我还有几个朋友也想用那个美的空调，但我确实对美的空调呢也不是特别熟悉，用过的人才知道，我也不好给他推荐。